谁说亲戚不计较？亲戚是爱比较。从小我跟我表姐就会拿来一起比，因为我表姐的功课很好，她的工作她是到那个金融业，她妈妈就常常会讲说，哎呀，你看你就是以前数学不好，逻辑不好，你看你姐姐对不对？就是数学好，所以进了金融业，逻辑好，选的路就是对的。表姐有办法跟孙协志在一起吗？笑死了。今晚九点，东森超市33频道，我就问你正常吗？